早上，我的朋友，九月，新的一月，愿你的九月幸福久久，健康久久，快乐久久。你就打开了吉祥和鸿运，装满着一车幸福，让平安开道，抛弃一切烦恼，让快乐与您环绕，存储所有阳光，让幸福永远对您微笑。九月，秋浓了，首先祝福问声好，亲切问候少不了。九月至，祝你幸福乐逍遥。九月到了，送你一枚快乐，印在你心上，送你一束平安，插在你身上，送你一片好运，系在你腰上，送你一达富贵，附在你头上。祝你快乐每天，幸福永远。传说拉开浪漫序幕的九月，是充满祝福的日子。给自己最好的朋友，同时愿你幸福快乐，富足平安，吉祥安康。秋浓了，赶紧接收我送来的最温暖的祝福吧。我的祝福包含平安、健康、财富、快乐、吉祥、幸福。收到的你定会财运亨通，心想事成。九月，愿你一切安好。送给你最美的菊花，象征着吉祥如意、富贵平安。愿我的朋友们九月事事顺利，红红火火，好运连连。金秋九月，祝你好运久久，快乐久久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